风白雪甲，一直要找人冤家。即阵上衰就是阿姊，唔食，但听着我甲你摇把叉，阿姊就会拜托阿母去甲我饲好吧，伊才袂去送着风台话。其实我虽然真爱食，不过我只好反台。东北冰食，阿公常常笑我，有买食加脏水，无买食加刺味，看著食就袂输拼好嘞。不管一天多，愈来愈大天。人咧讲，巴肚皮呐，大猪皮就灵，也毋过我甲人无共。Yeah.